谋略的谋跟模特儿的谋，谋略啊，计谋啊，有勇无谋的这个谋啊，张忠谋的谋啊，有没有人念他是张忠谋的？魔术啊，跟张忠谋啊，计谋啊，计谋的谋啊，跟魔术的魔啊，你会觉得这两个字听起来不一样，好像一样，可是不太一样。你分不分得出来？